降落伞训练遇强风，军人被吹离军营，撞上骑士。一名军人在进行降落伞训练时，疑被强风吹袭，不慎降落在军营外，还撞击一名摩托骑士，导致军人受轻伤，骑士则无恙。大马皇家陆军发文告指出，29岁的军人莫哈默扎希尔下士，事发时在进行2025年首次的英语院自由训练系列训练，当时有6名军人接受训练。莫哈默查希尔在最后降落区准备降落时，忽然被强风吹袭风向改变，导致降落伞被吹偏离降落区。军方促请民众勿在军方完成调查工作前有任何猜测。小编突然想玩大风吹，吹什么？